这叫什么来着？六芒星、五芒星，这个好像也是叫芒果哎。哦，不对，对不起，我已经很久没有吃到它了。啊，杨桃，烤虾三年。你知道它是啥吗？五星。你跟我的反应是一样的。我给它取的名字叫什么？五芒星。你拿上去问一下呀，这个只有海南经常吃的一个，你们那边没有吧？我知道，但是有的很少。